我们只要学会这个维约技巧，所有电路板修起来就很简单了，就是学会怎么样快速识别这个芯片的型号。因为很多电路板坏了以后就会出现像这种芯片炸裂的情况，这样就看不到它的型号了，就会导致我们无法修复电路板。那么我们想要快速识别它是什么型号的芯片呢，也非常简单，我们只要确定了它每个引脚的功能就可以了，因为它同样的型号的芯片，它的引脚功能都是一样的。识别之前呢，我们首先要画出一个芯片的形状，这个芯片一般都是一个长方形的，然后我们看它上面一共有几个引脚，我们就画出几个引脚。还有这个脚位排序啊，不管它上面是几个引脚的芯片，它这个排序的方式都是一样的就是从最下边的这一排开始，从左往右1、2、3、4，然后再往上逆时针5、6、7、8，这样排序的都是一样的这个规律。然后最关键的一步就是如何识别它每个引脚的功能。这个方法呢也很简单，我们只要看这个芯片在实际电路板中，它每个引脚上面都连接了是什么元器件就可以了。下面我们先来识别它的第一脚的功能。这个芯片在实际电路板中，我们可以看到它的1和2脚通过铜箔线路连接到了一起，然后又连接到了这个引脚上面。这个引脚是什么元件的引脚呢？我们只要看一下它的背面就可以了。我们可以看到它就是这个电容的负极引脚这边带减号的对应的这个脚呢，就是它的负极引脚。这样也就说明这个芯片的1和2脚都是一个接地的功能，这个电容的负极呢，也就是电路中的地。然后我们把图形上的1和2脚连接在一起，标注上地。下面再识别这个芯片第3脚的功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芯片的第3脚呢，它通过铜箔线路，然后到了这个过孔上面，这个过孔呢，它就是到了这个正面的线路上面。我们再看这个正面这个线路的过孔就在这里，然后通过这个铜箔线路呢，它连接到了这个光偶上面。我们可以看到连接到了这个光偶的第3脚上面。这样也就说明这个芯片的第3脚就是它的电压反馈引脚。然后我们在这个图形的第3脚上面写上反馈的功能，下面再识别第4脚的功能。我们看这个芯片在电路板中，它的第4脚通过铜箔线路到了这个引脚上面，然后我们再看它的正面连接到了哪里我们可以看到连接到了这个电容的正极上面。那么也就说明它的第4脚呢，就是它的供电引脚。然后在图形的第4脚上面写上供电。下面再看第5脚的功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芯片在电路板中，它的5、6、7、8脚通过铜箔线路都连接到了一起，然后又分别接到了这个引脚和这个引脚上面。我们看一下它都是什么元件。我们看一下正面正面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是这个整二极管，一个是这个变压器的引脚。那么这个二极管呢，就是它的尖峰吸收尖峰吸收电路中的二极管，然后这个变压器就是它的这个负载。那么也就说明这个5、6、7、8脚呢，就相当于它这个芯片的输出角。我们在这个图形上面把它的5、6、7、8脚都连接在一起写上这个输出的功能。现在它所有的引脚功能我们都识别出来了。那么再通过对比呢，就能发现跟这个引脚功能相同的这个型号的芯片它有2种，一个是 VIP-ER12 和 VIP-ER22。这2种型号的芯片我们选择一个都是可以的。现在我们找了一个 VIP-ER12 的这个芯片，然后我们画上去看一下效果怎么样。现在画好了，这是一个输出直流电压12伏的开关电源。那么判断它有没有修好呢？我们只要测量一下这个变压器的输出端这边这个滤波电容的就是这个输出电压滤波电容上面有没有10伏左右的电压就可以了。通过测量我们可以发现这个输出电压已经恢复正常了，显示10伏左右。现在也就说明我们更换的这个芯片它是正确的，没有错。好的，如果大家想学习更全面的电路板维修技巧，可以点击下方领记者维修教程进行学习。